小金总，早啊。早。这个在楼下咖啡店买的，可不可爱？哇，好可爱，我也想要。哇，你的结婚戒指好好看啊。是吧，我和我老公一起去挑的。你们在聊什么呀？哦，猫爪糖，可不可爱？送给你吧，小金总。不用了，谢谢，你们吃吧。啊，那好吧，我们先走了。我们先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结婚戒指我也想要。你怎么来啦？今天学校没课，我提前把功课做好了，今天下班。我正好忙完了，走，回家。等一下，我有东西给你。嗯，什么东西啊？手伸出来。他不会是要给我戒指了吧？眼睛闭上。不许偷看啊。噔噔噔噔，猫爪糖，喜欢吗？嗯。我下课的时候去了一趟梁青青的店里，还剩最后一个，所以我就把它抢过来。我知道你一定会喜欢。那我把它藏藏好。哎，把也藏藏好。走吧。想吃什么？想吃你做的。好。来，尝尝，烫啊。超赞。蓉蓉，我突然想到一个脑筋急转弯，一只小白加上一只小白等于什么？什么小白？白色的白。你再看我，一只小白加上一只小白等于什么？两只小白啊。小白兔啊。你给姐姐讲这么冷的笑话？哪里冷了？你再看我，两只小白，啊，啊！小北，我们俩之前是不是在哪？小白兔，你看小白兔，这是什么？结婚戒指啊？对啊。我也有。你没有，谁有啊？我还以为放在卧室会很容易被发现。你什么时候准备的？答应跟你结婚那天就去准备了，只是后来一直没有送出去，就没机会了。好看。我现在相信你对我是一见钟情了，哎，我可太迷人了。是你最迷人。哎哎，等等等等等！又在赶论文啊？蓉蓉，我们买个冰箱吧。也不是顿顿都在家吃，没那个必要吧。我知道你因为五年前被关在冷冻车里的事情才会变成这个样子，我希望你可以。丘比跟你说的吧，那就是个意外。可是那件事情之后你对温度极度敏感，你现在连冰箱都接受不了，我不想你这样。你的意思就是我不太正常呗。我当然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怕有一天万一又出现上次那样的情况，我不在你身边怎么办啊。
愿你以后就努力时时刻刻在我身边，好不好？你说蓉蓉出事那天来过我们学校？你们学校？难不成你也是向阳中学的？是啊，虽然整个高三阶段我去学校的时间很少，但我确实是向阳中学的学生。那就太巧了，金副总也在那个学校当过半年老师。金副总？对啊，金西辰金副总啊。我跟你说啊，金西辰金副总跟我们小金总是同学，打小就认识的那种。后来金副总的母亲要嫁到金家，我们小金总脾气你是知道的，忍不了直接跑学校找金西辰了。谁知道那么巧，刚好就是那天发生了那件事情。那天的日期你还记得吗？好像是11月的最后一天，金总离开学校不久就出事了。顾同学，你确定还要查这个事情？一定要查。我见过他害怕的样子，那个时候他一定很绝望吧。既然这样，我就多跟你聊几句。西辰，这次不是我危言耸听，这个顾从北真的要查小金总当年被绑架的事啊。他查就查，你慌什么？我这不是当年偷偷的出国让小金总接受你进金家的主意吗？你又在胡说八道。哦，对对对，我胡说八道，我胡说八道。但是这个顾从北他真要查的话，万一查出点什么怎么办？你说啊，要是金家知道了顾从北不但故意接近蓉蓉，他还就是5年前绑架蓉蓉的那个人，金总会怎么处理？哦，我明白了。金老师，备课呢？对。我们学校的实习老师啊，就属你最突出，你加把劲儿，留校应该没什么问题。谢谢陈老师。城市设计大赛是金老师负责的吧？啊，咱们班有个同学叫顾从北，他母亲啊是顾氏建筑的总经理，也是咱们校友，这些年给学校也提供了不少帮助。顾从北这孩子虽然一直请假没来上课，但是啊，在设计上那是很有天分的。城市设计大赛的事，金老师还多关照关照。金老师，为什么退回我的设计稿件？这位同学，你的设计稿已经过了报名的时间了，为了对其他同学公平，我只能退回。是，截止报名的时间是中午12点，我确实晚了半个小时，但我是因为家里的事情我才晚了，你就不能通融一下吗？哪怕超过1分钟，失去资格就是失去资格，这才叫公平。像你这样连课都不好好上的同学，托人情走关系拿奖学金出国留学，像你这样的同学已经从出生开始就比别人有更多的优待了，为什么就在这件事情上你还要特殊待遇？金老师，我接受我失去比赛的资格，但有件事情我必须要更正，我从来就没有托过人情走过关系，也没有因为我的家庭得到过任何待遇，请您收起你的偏见。